一台玩具翻斗车，它的最大载重是多少呢？长0.41米，宽0.2米，高0.15米，自重0.0018吨，由工程塑料材质制作而成。今天来测试一下它的最大载重是多少。我们装载了10片砖，看它能不能成功的运走。6只轮胎已经被压的全部严重变形，现在还可以拉得动吗？当前总车质量为0.024吨。启动发动机，油门摇杆轻轻的往上推，成功起步。到达公里后开始卸车，举升翻斗，举升系统开始工作，成功卸货，用手清理剩余的砖块，遥控收回举升系统。